有点馋我们这个玉米了啊！我看到有网友说啊，说我们玉米啊，好多都可以吃了，只要这个玉米上面这个须须啊变黑了，它就可以真的吃了，是吧？我看到有好多黑的哈、哦，先尝尝鲜。馋了，我也馋了，我怎么看见我们种的水果玉米好不好吃哦？我们要不要挑两种？但是我看到其他的须须还是变白的，那这边有几个变黑的？就这边的比较好一点。你看，这个你看已经变黑了。它已经倒了一样哈，对，这个应该就能吃了吧？来看一下，先看看，先掰开看看里面怎么给熟了没有？哎，大白又跑到车底去跑动了，大白过来，大白过来，过来，哎呦，开门了哈，直接就剥下来了，有没有籽啊？里面看一下，有籽。有籽，看一下这是什么颜色的？白色的。哎呦，白色的还没染上色啊！这须须确实也黑了哈。这是黑黑，这个是黑黑的，这个，你看这个。看一下。这个我们上次掰的这个。啊，这个可以吃了吧？那就吃两个吧，这两个。就这个两个了啊。好大哦，还挺大的哦。嫩嫩的吃也好吃哈。人家说那个小玉米没长出来，那个也可以吃呢，还可以。来煮汤啊，那个。还煮汤。对，你看都有点那啥了，感觉。再不吃就坏了一样的，长虫了一样哈。这个玉米我们是一点药都没打哦，一点药都没打，连那个驱蚊那个虫子都没打。原生态的，看看是什么样。走，就这两根了。早上蒸着它。看我们这个什么扫把草哎，这么高了，可以做扫把了哦。原来这里面有动静，有个小动物。有小动物。哇，你看，在这边你看啥都可以自己做，扫把都可以自己做。好哦，小动物出来，等空了还可以做扫把了。对，小动物出来，里面有小动物，小核桃在里面是不是？那你说呢？小核桃，它就喜欢跟着我们躲在哪里，对，大白回来，偷偷跟着我们。大白，走了，蒸玉米给你吃。大白，走，吃玉米了。哎呀，你看这个快乐的小狗。这院子后面种多少种玉米你都不知道了吧？五颜六色的，反正。各种各样的，你看小核桃又过来了，哈哈，坏没坏呀？没坏，但是感觉它没长齐。小核桃，哎呦，小可爱一样。还没长齐呢，我给它再长长嘛，像鳞片一样的，像不像？哇，好特别哦，可以吃了，可以吃了。哦，下面长齐了。哇，老了。哎，没，嫩的，嫩的，好吃哈。哇，这个颜色的玉米。像什么？啊，这长得挺大的哎，挺好的哈。哇，开玩笑，我给它上的是有机肥，应该甜吧？哇，好漂亮哦，看着就很好吃的样子。那是甜味的。我都忘记这个是什么品种了。不知道什么品种。我看一下哦，黑糯米。这玉米须须都干了，肯定都就可以吃了哈。哎呀，可以。哎呦，大白也想吃。哎呀，好，蒸熟给你尝一尝啊，我们自种的水果玉米啊。哎呦，你闻那个味道也，你闻那个味道。哇，你闻一下。感觉可以生吃一样哦，是不是可以生吃的水果玉米？我感觉就是有点那种青草带点甜味的那种感觉。是不是可以生吃的呀？那不行。哇，这个可以了。没想到长这么好哈。都挺长的哈。我们挑的是最大的，每一种玉米都尝一尝。对，你这个就不是特别好了啊、哦。这个就有点嫩感觉。水果玉米长什么样？不知道啊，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品种啊。忘记了。谢谢吧。哎呦呦呦呦，掉下来了，核桃。小核桃，又到我们的菜园子，摘点这个水果哈。对，我的小番茄可以吃了，你看，哦哟，黄黄的，哦，跟葡萄一样，大丰收啊！我的小番茄，你看这黄黄的，上次尝了一下挺好吃，先从底下摘不？底下，好，底下熟透了，哇，这么好长的哈、哦，是啊，种的有点多了，这个小番茄应该给它爬高一点了，架子没经验，到时候我们架子给它弄个高一点的，让它爬好，对，今年没整好，对。明年再战是吧？对，一年一年有经验嘛。哇，看来这很好吃，哇、哦，跟葡萄一样嘞。
长得真的很好哈。嗯，哇，快看一下我们西梅是不是熟了呀？啊，你看变色了哟，好漂亮哦，这颜色。嗯，哎呦，你看西梅再过几天就差不多了。哇，这只要一熟，好快哦。西梅啊，它一熟就要立马全部摘下来，放冰箱。哇，你看你看，要软了才能吃是吧？不是，它的树上是硬的。哎呦，这大梨杏啊，也还剩下几个，赶紧把它摘了。尾巴喽，大梨杏。今年我们第一次吃这个大梨杏，还可以哈。嗯。哇。哇。这小红杏啊，看看能不能摘几个，末生了，尾生了，就剩下几个了。它那个啥？我们还没晒杏干嘞，但是树上这些剩下的，晒一点杏干，我们尝一下看看哈。好的，这马上就成杏干了。在树上就成杏干了。那这个给你，你看。好的。哇，这能吃吗？真正的吊死干。能吃啊，树上干净啊，这个。真正的树上。真正的树上干净。哎呀，小和尚。你还帮我把叶子给玩开了，哦哟，他是不是知道到时间了？这个叶子我们种种子的时候给它盖下来的，这个三天左右要把它拿开。小和尚，你是不是记住了？还没发芽嘞，再盖一盖吧。你个小调皮，小调皮，哇，一下子就摘满了啊、哦！红红黄黄绿绿的，哎呀，也够我们吃好久了。对，我们的水果。蔬果，嗯，就这小贵妃飞得最高了。小贵妃，你这厉害的哈、啊！哎呦呦呦，来，来，哇，我的大鸟，真的跟个鸟一样。嗯，等会儿给你拿虫子吃，好不好？这种贵妃鸡啊，真的在其他地方没有见过。看一下，下的蛋啊挺好吃的，人家说，什么时候下蛋呢？嗯，我们的这个玉米啊也蒸熟了哈，也吃早饭了。感觉把那个染色了，看到没有？染色了，水果玉米。哎，它也把它染色了。嗯，串色了，南瓜、鸡蛋、水果，哇，健康早餐。先吃口玉米吧。嗯。来，咱们一人一半。嗯。一起吃完。哎呦哎呦。哦呦呦呦，紫色的、哎呦，里面都是紫色的，跟紫薯一样的。哇，来，干杯！干玉米，嗯，好嫩哦。嗯，好嫩好嫩。嗯，这颗粒感觉不是很大哈。嗯，嗯，甜，甜，嗯，我觉得好吃啊。就像紫薯一样的。嗯，健康营养早餐。嗯，嗯。你这个颗粒大是吧？嗯。啊，它的头上面可能小一点。嗯。怎么样？还可以啊。我觉得可以啊，我觉得比普通玉米好吃啊。啊，就是吃那个火龙果什么一样的，染色的。嗯。嗯。这是你的，这是你的杂交玉米。呵呵呵，我喜欢。嗯。感觉还有点太嫩了哈，还可以再长两天，可能会更多肉，更饱满。对，这叫什么玉米啊？嗯，不知道。还有呢啊，嗯，嗯，很明显没这个好吃，是吧？看着就没这个好吃，嗯、这不知道什么玉米，反正我种了什么菠萝玉米、草莓玉米，哎，菠萝玉米吗？有点像啊、哦，有点像啊，这小点点哈，嗯，还有黑糯米，还没长大也，嗯，这还得再，我觉得还得等一些天吧。对，先尝尝鲜嘛，忍不住了哈。嗯，你这个好吃。嗯，来给你吃。好吧，可以。嗯，沙沙的口感。这个板栗南瓜真的能吃出那种板栗的感觉哦。嗯。但你说它甜嘛，它是不是特别甜的那种？不是特别甜。淡淡的甜。它这个以粉糯为主的。应该是粉糯，像红薯的甜的嘛。嗯，特别干，特别面哈。嗯。我们这用电饭锅蒸的，感觉有点水蒸气下来，它还没那么噎喉咙。对，用电饭锅蒸汽下来好一些。我们蒸烤箱蒸的特别干哈、哦。嗯。就是啥，要现吃，就是现蒸现吃。嗯。如果放的时间长了的话，它就干了。嗯。啊。嗯。好吃。好吃。嗯，真的是纯绿色无公害哦哈。嗯。不用打药了。是的。嗯，这南瓜一定要配上点粥。来，
拜拜，你也尝一点吧，尝一点好了哦。狗子吃玉米不消化，来，嗯，好吃吗？嗯，好不好吃啊，大白？嗯，大白吃啥都好吃。小核桃也上来了，他是不是也想吃啊？嗯，哎呦，吃啥他也想尝一口。看到玉米吃不吃？看我们吃啥，他也感兴趣了。用脚把它按在那边吃。嗯哼，这个皮呀、啊，这皮是可以带皮吃的，把这个薄薄的这一层撕掉好了啊。我一直都这样吃的。一直都带皮吃的？那不是，它那皮就那一点点那个薄膜。所以这个白白的一层是它的皮呀、啊。对，白白那一层说不定也可以吃了。白白那层又有点硬是吧？嗯，不是，口感可能没那么好。嗯嗯。这皮很软，可以吃哈。嗯。嗯，这蛋壳不浪费啊，捏碎的呀，拿去给鸡吃哈。嗯、这些小鸡仔们呐、啊，都长大了，给他们换个大盆。哈。换个大的吧。大盆啊，吃的没那么容易打翻哈。而且他们现在食量也是挺大的。这是剩饭跟剩粥给他们吃。剩饭和剩粥。哇、哦，可以可以。放下青菜给它剪剪吧哈，嗯，加点荤了，他们喜欢吃荤。你看，就这小贵妃飞出来了哈、啊，就你关不住啊，小贵妃，啊，快来吃吧。养点小动物挺好的，这些吃不完的不浪费哈、哦。对，喂猪一样。给他们拌点这个红糖一起吃，稀一点的给小鹅鹅。小鹅鹅，给它放地上是吧？小鹅过来了，小鹅。小鹅，哎、大鹅大鹅来来，看这小鹅，一大早它的脖子就粗粗的，感觉昨天吃了没消化一样。嗯，你看，脖子是这样子的吗？有没有网友懂的？我感觉它这是昨天吃了没消化，按理说应该一大早就消化完了，它脖子还是粗粗的。哎呦，不要把脚放进来啊！啊，快吃了，快吃了！这个花洒也到了啊，配件也到了，可以给它，又可以给它装一装了哈、啊，装一装这个卫生间就可以了，就缺个花洒了啊。嗯。这还要烫一下管子啊。要烫好几根呢，要烫六七下。嗯，那这个买这个还是挺实用的，是吧？对。嗯，小心一点，别烫着了，戴个手套。没事。哎呦，双眼皮都出来了。嗯。啊。你看，多烫几下就有经验了。啊。双眼皮工艺。嗯，可以。可以。这样子。哦，花洒吧，装在这里这样子啊。嗯。花洒装在这边吗？对。嗯。它歪一点点。嗯。今天要变成水电工了哈，是吧？木工变成水电工了，混合着来吗？这烫好，给它把那里剪开，连接上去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对。哎，之前我们没有预留这个花洒的头啊。对，没有预留花洒的头。哦，之前预留了这个热水器的，花洒都没预留啊。对。都忘了哦。来。哎。报废的赶紧给它。所以自己有工具补补弄弄还方便一点哦。对。不然你就这么一点活让人家来，人家还不想来。对。这机器也就一两百块钱是吧？嗯。哎呀。哎，小心小心小心。把它连接上，哦，以后都可以上管子了。这烫管的不是了吗？这个就是技术，就是其实这个就是熟练活，熟练以后我的双眼皮我也能烫得出来。好了，弄两个接头出来就行了。嗯，可以啊。总算是弄好的。会把那个花洒装。把这个固定一下，把这个距离固定一下，然后花洒放上去。买的是这种花洒。嗯。你要钻一口。
这装上就有感觉了啊，卫生间就搞定了，还差几个置物架哈。对，弄几个架子放挂毛巾什么的哈，挂毛巾挂拖鞋什么的就 OK 了。完美。这嫌高了吧这个哈，你看看呢，你看主要是可以调的，就是这矮不矮，对你来说太矮了吧，再高一点吧，差不多可以调嘛。啊，可以这样子吧。好，这个花洒装好了啊，可以分了啊。可以啊，那么多个接头，一二三四，四个出水口啊。对，上面一个，这边一个，还有这个可以撑着啥的。嗯，可以平时冲一下这力度挺大的哈。对，主要是我们水流大。嗯，可以冲洗一下地面什么的比较好。嗯，这送了一个，这个可以放东西的，放沐浴露什么的。对，是搭配着的。可以。还可以哈。可以，这卫生间也搞定了。对，虽然说是，买起来的话肯定是美观度更高一些吧哈。嗯。但这样的话，其实上面肯定也还行哈。晚上可以在这个卫生间洗澡了。嗯。不用在车上洗了。是吧？我先去给它洗。水先给它烧上。水先烧上。嗯。可以啊哈，可以，晚上可以感受一下在我们这个房子里第一次洗澡的感觉啊。